就可以参加第一次摸彩，第二次会在十一月，第三次会在元月。那摸什么东西？每一次都有一台百万轿车，然后我们现金奖有2000多万，再加上还有我们的镇长，还有我们的主任，以及我们这个处长子所有的贵宾，还有我们。好，谢谢，还有我们的今天的与会的媒体先进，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那接着我们邀请我们的黄文美王县长来为我们致辞，有请。避免有时候关机了，我学习我素材起来那在这边还是再次的谢谢大家。那另外的话，建议他使用非常的无语谢谢谢谢我们的理事主席。接着我们邀请我们接手换发我们的负责人张正先生那其实这次还有我们的股东张正明跟吴文生一起来捐赠，由我们的负责人张正来代表今天也是美味又健康的换发捐赠。还是咱社会还够有一般绿色的家庭是需要人来照顾。那这一次中华县政府针对咱500位的这个绿色的这个家庭来发送我们中秋的一个惠助金，那也要谢谢我们有很多的这个社团一起来共襄盛举。那有人关闭，啊有人来到这里镇，啊有人呢来吃，吼咱的参会人都上。一个传闻那管建户这届除了财不足以外嘛，有一个人有一个红包5000块吼，就是希望讲因会使感受到社会满满对因这个疼痛，那因会使更加振作，而且为因的生活、为因的人生继续来打拼。而且中华管建户有一个平台，就是你寄付也好，还是讲物资也好，拢有对外公开那感谢咱的今年多来对到目前累计募资到2900多万。还有我们的3770万的这个左右的一个这个物资我想再次谢谢各位各界大家对于县政府的这个支持。那我们也会把钱用在刀口上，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而且嘛，祝福所有乡亲，大家拢中秋佳节快乐，爱你哦！现在这个活动都会在县政府的这个中庭。那这次我们就到西南角过来这边。那因为过去如果有来参加的，我们现场发放；如果没来的，我们会再透过我们当地的一些社工，再送到家里面给他们。欢迎由我们的陈淑玲经理来代表说声，那每一场真的每一场真的小顿进到场，谢谢你们，谢谢。今天政府礼物也完蛋了，过好的比赛给一旦有一个2024彰化泡沫活动，为七月初二开始，一直到明年正月初五，在咱彰化县内消费500块。收入发票来上传，都会使参加摸彩。今天我们为大家发放的这份，今天真的非常感谢公司协力，我们县民政单位一同来捐赠我们的发票物资，还有的民生资源。那我们请各位稍后一下，稍后一下，我们还有物资领取的部分。还有我们国分林国小主任，能提供这么好的场地，供我们这边。